如果出现由于咽炎引起的咳嗽难以忍受，那么我们需要检查具体这个咽炎是什么病因引起的。如果是由于过敏因素所引起的过敏性咽喉炎，由于嗓子痒出现的频繁咳嗽，这时候的治疗呢，需要用一些抗过敏的药，抗过敏的药加上清热去火的治疗咽炎的药，那么两个联合治疗就可以控制症状。如果这个咽炎的症状是由于胃酸反流、胃酸刺激到咽喉部黏膜所出现的咳嗽，那么这时候呢，要在医生的指导下，用一些抑制胃酸反流的药物，加上治疗咽炎的药，那么这样也可以控制症状。如果这个咽炎咳嗽是由于鼻沟滴漏、由于鼻涕倒流刺激到咽喉部黏膜所引起的咳嗽难忍，那么需要治疗鼻沟滴漏。所以咽炎出现了咳嗽，我们需要查病因，病因明确以后再治疗，这样才能控制症状。如果盲目的用一些止咳药啊、消炎药啊，往往不能很好的控制症状。